花莲县乐活旅游发展协会在今天捐赠了200公斤白米给爱花莲食物银行，市长吴嘉贤代表接受并且颁发感谢状。市长很感谢乐活旅游发展协会连续3年捐赠物资，携手花莲市公所来对弱势表达关怀。八八节这一天，市长吴嘉贤依然忙碌于公务行程，但是却在一场会晤当中收到了一束鲜花，并被祝福父亲节快乐，让市长惊喜又感动。这是花莲县乐活旅游发展协会前来支持爱花莲食物银行捐赠200公斤白米的仪式当中，理事长黄秀梅贴心带来的惊喜。罗丽萍他是有讲到，就是说我们成立这个会就是要做一些公益的活动嘛。那我们之前是有来捐那个桌菜哦，板豆的。然后我们这次剩的钱，我们就全部是买来这个米，中原普渡。我们普渡完了以后，就把这个米捐给有需要的人。每年大概有拨款最少50,000啊，今年是最少50,000。市长吴嘉贤感谢协会一连3年和市公所携手共同关怀弱势。今天谢谢花莲县乐活旅游发展协会的王秀梅理事长，那还有我们所有理监事到花莲市公所来捐赠相关的一个物资哈。那我们真的非常感谢理事长跟所有理监事捐赠100包的白米，让我们食物银行可以有非常多的一个物资可以发放给我们需要协助的朋友们。那在此要谢谢我们协会，那连续3年这样做爱心，那每当食物银行有物资短缺的时候，那协会的所有成员都马上来提出他们能够协助的一个方法跟方案，也号召更多的朋友。那再次要代表花莲市民谢谢我们这些伙伴们。市长除了感谢来自各界的爱心义助，他也呼吁民众如果有任何困难都可以跟市公所联系，食物银行的物资是提供给大家来救急，希望善的能量和爱心资源可以延续发挥最大的效用。记者会换室报道。